Hello， 小朋友们，咱们又见面啦。今天咱们要来一块玩一款非常有意思的动力沙玩具。这是一种很细、很软、很容易成型的沙玩具，可以做出很多不同的样子。它可以像橡皮泥一样，很容易成型，用不同的模子可以做出不同的东西。那咱们快来玩一玩吧。这是绿颜色的动力沙，这是动力沙里面带的一个能抹平沙子的工具。这是一些模子，这是一个小猴子的模型，这是一个大象的模型，这是一个狮子的模型。咱们现在赶快把这个动力沙打开吧。这个沙子摸起来非常的柔软，也非常的细。而且不会粘到手上。很容易成型。这个沙子有一定的粘性。那咱们现在马上开始做模型吧。先玩这个大象的模子，把沙子放进去，好，把它压紧一下，然后准备打开。要小心一些。好了，看，小朋友们，一个大象就做好了。
好，小朋友们，咱们下一个来做小狮子。这是一个蓝色的小狮子模型。把沙子放进去的时候要使劲的压一压，这样呢才能非常的紧实。然后一会儿从模子中拿出来的时候，沙子才不会散掉。好了，咱们准备把模型打开吧。打开模型的时候要非常小心。看，一只小狮子。下一个要做的模型呢，是一只小猴子的模型。一只红色的小猴子。好，准备把模子脱掉。看，小朋友们，这是一只小猴子。好了，小朋友们，今天咱们一块玩了动力沙，咱们用动力沙做出了大象、狮子还有猴子。小朋友们喜欢今天的视频吗？那咱们下次见啦，拜拜。